那各位，你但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角度啊，那你也有你要问的问题，可能你问的问题呢是你从近处来问的啊。我早上说了啊，就是你深感其中，那个问题影响到你，然后你问。有些人是远处来问啊，就是理性方面有一些好奇，也想知道神的美意来问。所以每个人领受的时候心态都不一样啊，但是我们尽量啊能够按着主的真理，也能够迎合人现在心里面的需要，因为主也在乎我们的感受啊。主把真理赐下就是要对我们的心说话啊。那各位的心能够心服口服在主的真理上，那么你的信仰没有矛盾，你有无愧的良心能够跟从主。请问神总是不帮忙拿掉顽固的老我怎么办？这个过程还是挺有忧虑的，因为影响我看到神的美意，忧虑中也不能做到完全的交托，请问怎么办？感谢神。如果你要完全拿走顽固的老我，你现在已经不在地上了，已经在天上了。凡属基督的已经把他肉体和肉体的邪情私欲都钉在十字架上了。那各位属基督了没有？属了。那肉体钉在十字架上吗？你为什么不敢讲？钉了。那为什么还有顽固的老我？所以这就在于你对钉在十字架上的意识认识不认识。什么叫钉在十字架上？各位，我们主耶稣钉在十字架上马上死吗？多久才死？六个小时。各位，这个十字架本身啊，这个罗马他们发明的折磨人的一种方法，不是马上死的，就是在上面受折磨。所以两个强盗是没有死，后来把他们的脚打断，然后他们整个的重量压着，然后没有办法呼吸，那才会死的。你们了解吗？所以呢，当一个人重生了，已经属基督之后呢，并不是说他的肉体已经除灭了，他的老我还是有的，肉体也好，老我也好，罪性也好，这是一样的东西啊。这是他的老我肉体呢，已经现在坐到后座，那圣灵来掌控。但是这个老我这个肉体呢是很活跃的，随时想要再来掌控，对不对？所以各位，眼目的情欲、肉体的情欲、今生的夸耀，都是这个世上动起我们的老我的东西，对不对？所以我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这个成圣的过程当中啊，主是一直告诉我们什么？脱去旧衣，穿上新衣，对不对？脱去旧人，穿上新人。那这个成圣的过程当中，主要我先告诉各位，如果你现在因着你的这个老我痛苦的话，我感谢主，为你感谢主，这就证明你里头有圣灵，圣灵在与你的老我与你的情欲交战，这两者是为敌的，所以你会感受到那个痛苦，那个挣扎。但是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一定要知道，如果是圣灵进来了，他造成的那个征战，那么终必得胜。阿们，明白这句话吗？终必得胜。可能这个过程五年十年很辛苦，你跟你一些罪征战，你跟一些老的体质征战，你的脾气你的血气常常跟这个东西征战，对不对？但是这个当儿呢就炼尽你。所以呢，我今天早上讲的信息很重要，对不对？你被圣灵责备的地方，你不要含住那个罪，把那个罪带到主的面前。我们若认自己的罪，上帝是什么？信实的，他说他会赦免的，他已经用他儿子的宝血来担保了，他是什么？公义的。你的罪呢，上帝一定会刑罚，他是公义的。但是在哪里刑罚？在他儿子身上刑罚了。你们明白吗？所以你认罪，他必赦免你的罪，洗净你一切的不义。那一次又一次带到神的面前与神辩论挣扎，
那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以赛亚书说什么？你们的罪虽然朱红，但是你们来跟我辩论，有没有？那这个辩论当这个挣扎当中，你这个就是圣灵在你里面，他继续跟情欲交战的那个事情呢，会有一天终必得胜的。所以我们成圣的道路啊，不要靠感觉。成圣的道路不是哦，我今天哭了一场，我明天睡醒了再也不受试探了，没有这回事。这是一生的道路，一生主用他的圣灵来炼净的事情来的啊。所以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啊，这方面啊，所以我要安慰这位弟兄姐妹或者这个姐妹啊，你的老我啊，我们每个人都有那么就会得胜。第二，一个不是民主的政府是否不合神所喜悦，作为基督徒要反政府变成民主吗？民选吗？各位，民主民选，各位，我是读政治的也是读经济的。民主呢，民主的第一个条件就是有民选，然后每人一票，选出你们的执政党，选出你们的总统或者政府。 Free and fair election must exist in a democracy， 对不对啊？那么各位，民主你问是不是神定的制度？各位，你问，你们回答我，是不是神定的绝对的制度？所以各位问，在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来的时候，是不是民主？如果是的话，完蛋了，对不对？这是有罪性的人，每个人一票每个人一票的话，摩西没有办法了对不对？一定是什么神主，神主。所以神在带领他的百姓，神透过甚至有罪的软弱的摩西说话了，对，实实在在神的百姓是这样带领。但是呢，在一个不理想的世界，也不是神带领的这个国家里面，我们不能说民主是神的美意，乃是那是人当中最理想的制度。你们听得懂吗？我讲最理想跟神定的制度是不一样的。最理想，因为你读政治的话，第一，我上政治课第一课的时候，我的老师就说 absolute power corrupt， 你们明白吗？ absolute power corrupt 就是绝对的权力一定败坏，因为每一个人都是罪人。所以总统制度，你看总统这个叫 executive power， 我不懂怎么讲。然后呢，一定有这个国会 legislative power， 然后一定有法官 judiciary power， 这个三个在一起 check 彼此，对不对？那所以呢，总统要做什么不能超过宪法，如果他超过宪法的话，这个 judiciary 法官就会来，哎，总统你不能这样做，对不对？那这个国会要通过有一些宪法，一定总统可以说我不让啊，各位明白吗？这个叫 veto power， 这个是政治的东西哈。那么各位，在民主里面呢，因为每一个人都是罪人，所以每一个人投票，每个人自己选出自己的政府。但是各位你要知道，因为这是有罪的人，带着有罪的性情，有罪的堕落的无知的有限的判断，所以每一个人有不同的需求，这样的他们选出他们的政府，那然后按着这个政府能够迎合他们的要求选的。所以我这样说，地上的政府呢，你选出来的你还是会后悔的，你们明白吗？你选出来的还是会后悔的。所以你看在台湾这个民进党选出来了，对不对？民进党选出来了，大家都很喜欢，然后忽然间蔡英文来一个同性恋合法，那怎么办？所以现在国民党你们有没有跟着政治啊？国民党出来，然后呢现在又跟民进党下一次要投选了。但是现在我问一下台湾人，我做德事的时候问一下台湾，你们这次会选谁？哎呀，选谁都是烂的了，
你们明白我的意思，因为他们已经走过一个 cycle， 走了一个 cycle， 所以呢，这是不完全中的最理想。但是呢，我讲不完全中的最理想的仪式呢，就是不是绝对的，不一定你要绝对民主，你的国家才能蒙恩。你们明白这句话吗？不是绝对，一定要神许可，神愿意，对不对？那么你说上帝在乎人的自由吗？上帝在乎人，上帝给人的是自由，的确啊，所以当政的人，如果在权在位的时候呢，他有贪污，他不懂得爱民众，对不对？这样的人很快，如果是民主的话，把他除掉。那当政的人呢，那如果他不懂人性里面神造那个人，神造一个人呢，有几样东西是很重要的，尊严，人是上帝的形象被造的，还有什么自由，所以人呢都是为自由奋斗的。当然如果我们讲这些自由，这些尊严，这个东西是人的心灵里面，物质的东西是吃的喝的，对不对？所以有些人是看这个政府可以给我钱我就投他，但是到一个地步，人呢要的是真正的尊严自由。各位，所以一个当政的政府呢，他需要明白的东西就是什么，当一群人一个群众有自由了，然后他把这个自由忽然间收走的时候呢，那个会带来很大的震动。你们明白这句话吗？这个是你们在历史里面你们可以看得到的。比如说袁世凯，你们懂袁世凯吗？袁世凯他做什么？他废除了最后一个皇帝，对不对？其实他干的。那后来呢，他自己要做皇帝。然后他说，我旁边的人都说啊，我可以做皇帝啊 ，OK， 我做皇帝，对不对？那他就以为是了。但是他宣布他要做皇帝的时候呢，糟糕了。他一宣布的时候呢，其实孙中山说，这个是政治自杀了。你们明白吗？你 political suicide， 为什么？因为孙中山是知道了，你已经没有皇帝制度了一阵子了，大家有自由了，哎呀，忽然间就皇帝制度了，那没有办法接受。所以很多的，果然不错，民众就起来，很多的声音会反对这个，那袁世凯就很羞辱的，对不对？就下台了。所以我现在讲的东西不是政治，我用政治历史来跟你们讲上帝造人性的东西。所以首先呢，你们先不要认为有民主一定绝对的，有民主国家才能昌盛，那不是，因为神开始的时候不是定民主的。那另外呢，执政的人也要知道，除了衣食住行，人民是需要这个东西，对，不要贪污，而且你还要知道有赏罚的原则，我们做政权有赏罚，还有什么很重要的是人的自由，宗教的自由，敬拜的自由，对不对？这个东西，所以这点上呢，请大家参考就好。那讲到这个是社会，不认识神的社会，但是如果我们回到教会了，现在我们讲回到教会好不好？那回到教会的时候，民主好不好？我自己认为是不是很好？哎，有一些教会呢，你一票，他一票，对不对？来选出长老，选出谁？各位这个不属灵的人全部一票，属灵的人也一票，那在一起不是这么理想。你要选出教会的执事长老是一定有什么，大家已经经过时间祷告，对不对？也特别在教会比较资深的人，那常常有跟从上帝，人众人都看得出，这样的人是应该在教会里面有决定权，因为他们是比较明白上帝的心意的。有这样的人呢，然后推荐长老，这样比较好。那么当然这个要比较成熟的，各位，如果一个教会不太成熟呢，每个人一票这样来选的话，好像社会制度这样，这个对教会是有损伤力的。那比较有亲和力的，
比较会说话的，跟人在一起啊，很能够亲，这样的人呢，会拉很多票。但是他不属灵，可能他不爱主，但是他跟人很厉害，有一套。那他坐上长老，坐上领袖层的话，对整个教会会不好啊。所以我顺便讲教会里面的事，所以教会跟社会还是有一点不一样，还是不一样啊。那盼望这个地方，我给各位讲解，各位会了解啊。我知道你们要问的是什么啦啊。那我这样讲了，你们自己去思想啊。那下面另外一个。教会的牧者在讲台上所说关于现在政治的问题态度啊偏，对不起偏颇啊，对不起我的繁体有一点差，你们要帮助我啊，用较重的言语指责政府警方，例如啊邪恶的政权，对于一些较中立或不同政府服意见的弟兄姐妹会有所委屈及不安的感受，并且牧者，不然慧君你来读好吗？并且牧者频密的在社会平台上转载一些未经证实的事件，或转载一些取笑政府警方的贴文，且用嘲笑的言语发表批评政府警方的言论。作为会众，我们该如何面对这些事情？我们已经不住祷告，除此之外我们可做什么？好像下面那个也是啊，你看一下，看一下啊。香港的情况不断恶化和撕裂，基督徒在这场运动上有天方示威者甚至为他们加油，在这情形下令信徒传福音时因此受到不少阻挠，我们应当怎么做？啊，这个也是啊，顺便一起读了哈，一起读。那如何与不同政治见解的弟兄姐妹相交？如果信徒和教会有不同政治立场，信徒很辛苦，他们应该如何面对？离开或留下？有说基督徒要为社会公义发声，你如何看？如何看政教分离？如何看牧者在教会表达自己的政治立场？如果我不同意自己教会牧者的政治立场，对牧者产生的不信任心态，应否转教会 ？OK， 我为什么教会君一个一个读哦？要证实一件事情，就是每一个人的立场都不一样。各位有没有发现？各位，当我们在一个社会里面，比如说我们不要讲现在香港的事，我们讲同性恋的事。那你去台湾的时候，哇，同性恋示威，对，在新加坡也是，哇，同性恋有那个 event， 哦，就是示威的时候，好像每个人都是同性恋啊。但是如果你做投票，你做公投的时候，你发现不是，只是反对同性恋的人不敢讲，你们听得懂这句话吗？但是支持同性恋的人讲，所以当大家有火气、有血气的时候呢，声音是很大的。但是如果我们安静下来问啊，好像台湾他们刚做同性恋公投的时候呢，其实不支持的人有60%多，但是最后蔡英文还是通过了那个。所以现在呢，在香港，当然我们看到报纸，我们看到很多人的议论，愤恨的议论的时候，我们觉得好像整个香港都是觉得愤愤不平，对不对？但是其实比这些愤愤不平的事情更多是因为每一个人有不同观点，对，有一个极端出现，另外一个极端就出现，然后这样的话吵起来了。那每一个人的情绪都这样波动的时候，人就不会安静下来，很客观的思考整个的课题。然后这个东西呢，就到一个地步，跑到教会的讲台，那牧师就有这个见解来，那弟兄姐妹跟他的政治立场不一样的时候呢，那带来的就是这样的结果，那最后就是讲台分裂。所以最后谁受损？主的教会受损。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吗？你们一定要从天上的角度看。我知道你们要问地上的事，但是你问地上的事也是为了天上的事，对不对？不然就没有意思了。如果我现在跟你说谁对谁错，那圣经是有讲地上的事，但是你先从天上的角度看，天上的事就是救赎的事，教会的事。将来上帝来不会选择哦，你是属于哪一派的，我就提你，对不对？他一定是来提教会的，对不对？所以教会要被提，所以教会的荣耀、圣洁，
教会的福音被高举是最重要的事。所以从这个角度里面呢，我们就知道那地上的事呢，地上有不公正，比如说政权不公正的事情，或者贪污的事情，对，现在公正不公正还是另外一回事，对不对？因为是每个人从不同的角度来看。但是我们来看圣经的见解啊，我们看耶利米书，各位，我用圣经给你们讲比较好。耶利米书29章。耶利米书29章，神怎么说呢？29章第7节，29章第7节这里说什么？你们都知道，我们以色列是上帝定了被掳70年，对不对？第7节说：“我所使你们被掳到的那城，你们要为那城求平安，为那城祷告耶和华，因为那城得平安，你们也随着得平安。”各位，所以现在在这个时刻为着香港求平安的啊，是没有错的，是没有错的。但是各位，等一下我再多讲，你得那个平安来干什么啊？各位再看第8节，万军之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如此说：不要被你们中间的先知和占卜的诱惑，也不要听信自己所做的梦。各位， 那些占卜假先知做的梦讲什么？他们说平安平安，其实没有平安，兴盛兴盛，但是其实没有兴盛，因为主的百姓都在拜偶像，所以上帝为了除灭这个拜偶像的根，所以定了70年被掳，对不对？然后呢，各位，第9节，因为他们托我的名对你们说假预言，我并没有差遣他们，这是耶和华说的。耶和华如此说：为巴比伦所定的70年满了以后，我要眷顾你们，向你们成就我的恩言，使你们人回此地。各位，我们需不需要为我们政府祷告？需要，对不对？但是呢，我们为我们政府祷告的时候呢，各位，我就发现有两种人，他们对待政府的心态啊，对待政府，比如说有一种为国家，有两种对为这个国家的心态是什么？第一种呢，是专门对国家的政权，就是指指点点、批评评论的，这样从来没有讲好话的。各位，你一定知道，你做第一位，你做上头呢，这个是绝对不容易的。你做下面的人，你可以给各种的意见，但是你做到上头之后，我今天早上讲的一个例子是什么？我讲到以前我做学生的时候，对不对？老师一来全部罚了，因为 有几个人调皮，但是不知道是谁，全班罚了。后来我自己做老师了之后，我也是这样的。各位有没有发现？所以现在是位置上的不一样，每个人在自己的角度上说自己的话，为着自己的需求益处来讲话，所以就是专门这样对政府很多看法。另外一种人呢是，总是国家好是好的，国家和平是好的，对不对？但是他们和平来做什么？来什么？只有为世界，只有为地上。很多的信徒是只有国家好是什么？国家好来只有爱，更爱世界，买更大的房子，更好的车子。所以当他们有这样做的时候呢，就有贫富之差，对不对？有对有一些有钱的人就有看法的，就所以呢，有一些大学毕业出来没有工作的，房子也买不起的，这样的情况，你就会发现这个差距越来越大。所以做政府的呢，是一定要把这个差距拉近的，对不对？那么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刚才我说，我们要为国家的和平祷告啊。你的国家有战争的时候啊，你应该哭的，你应该哭的。为什么？除了你爱国以外，地上的国是你爱的，它是属于你的国，还有你要爱你地上的国，因为为什么？因为你地上的国里面，上帝要建立那个永国。什么意思？各位，我给各位看，你们看提摩太前书好不好？提摩太前书，前书第2章。第2章这里说什么？
我们怎么为什么要怎么为政府祷告？第二章第一节，我劝你，提摩太前书第二章，第一要为万人恳求、祷告、代求、祝谢，对不对？万人，因为上帝的福音是给谁的？给普天下，给万人的，对不对？然后下面那句话说，为君王和一切在位的，也该如此，使你们可以敬虔端正，平安无事度日，好不好？各位想不想平安度日？那谁不想，对不对？但是你们要继续读，继续读的第三节说，这是好的，在神我们救主面前可蒙悦纳，他愿万人得救，明白真道。哦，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现在讲为你的国家、为你的君王祷告，然后国家能够和平、能够安然度日，对不对？那这个安然度日是为了什么？你要记得，是为了后面人能得救，人能明白真道。你们听得懂这句话吗？各位，比如说啊，我现在讲，这些东西都是很敏感的话题啊。我在大陆七年，各位，我们都知道大陆共产主义，这是专制性的一个政权，没有选票，对，没有选举。那其实没有选举是一回事，但是更比没有选举更糟糕是，有一种文化，物质文化，贪婪文化，然后呢就不法之事发生，大家都靠关系做事情。所以很多我们大陆的有一些老师们跟或者父母们跟我说，我们在学校呢都要给老师红包。我们给老师，我们不给老师红包的话呢，老师呢就对我们的孩子呢没有什么认真的教，对不对？所以父母亲都得到这种压力。那各位，你看到这种东西的时候，你气愤吗？所以呢，有时候呢，哇，有些弟兄姐妹，那我们要做生意，牧师啊，我们又要靠关系，我们基督徒能靠关系吗？能够这边塞一点钱，然后呢，你这样做吗？又不可以，不可以，又没有这个信心。所以他们在这个大环境里面，那有时候妥协了之后呢，他们的良心又被伤到。那良心被伤到的时候，他们在整个的这样的对整个信仰、对整个圣徒的信心是有损的，对不对？所以的确，当一个国家乱，然后没有公义、没有政权的保护、没有法治，很重要是这个啊、哦，没有法治，那么大家都这样做，靠关系，从上层到下层都这样做的时候呢，最亏损的就是我们谦顺的羊，属主的羊，对不对？所以因为这个的缘故，亲爱的弟兄姐妹，你要知道，我们要为政权祷告，不但是有没有投票的关系，乃是主啊，这个国家有没有法治？对，因为有法治，有公义嘛，起码有公义。因为上帝是公义的，对不对？虽然人的公义、人的法治是有限，但是起码有公义，那起码有这个东西，人才能被保护。人不能随便杀人，随便偷人家的东西，对不对？那所以这一点，然后另外一个呢，除了这个以外呢，另外一个，当一个国家和平的时候，各位，这个讲台很平安的能够传神的道，大家不会一直被刺激，然后在网络上你攻我，我攻你，然后可以安静的有空间的思想神的话，追求主，对不对？所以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看所罗门跟大卫，大卫是一直在征战的，所以呢，叫大卫建圣殿有一点难。所罗门是比较和平之君，对不对？他在位的时候呢，和平，所以把上帝的圣殿建起来。各位有吗？这个跟和平也很有关系的。你没有和平，一直在征战，就你有你的立场，我有我的立场，一来教会就吵架。各位，神的荣耀跑到哪里去啊？明白吗？所以要不要和平？要。要和平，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和平也是为了福音。和平不是哪一队赢，哪一方面赢。各位，我跟各位说，你们只有在香港看政治的东西，我们新加坡、邻国马来西亚，各位，我是以前东南亚的政治都差不多读过了。邻国东南东邻国马来西亚，你们都知道，我不能说你们都知道，你们知道吗？那以前当选的那个执政
是何等的贪污的。我所有马来西亚的弟兄姐妹都问过了，那这个是大家都很想把它用投票把它废去。现在另外一个选，真的你们知道了，马来西亚一个革命性的改变，对不对？去年之后呢，那个94岁的首相，前首相他赢了，所以现在，那个执政输了，对不对？那他起来了，一年两年了，现在其实整个党派里面又有贪污的事，有不公正的事情，所以我马来西亚的弟兄姐妹呢，跟牧师说：“哎呀，牧师，天下的乌鸦一般黑啊，都是一样的，对不对？”所以当你为一个群人来继续说话，支持他们，最后你有没有问过，他里面的那个心肠，他当选之后，或者他有能力之后，他真的会为民而做什么吗？所以我跟各位说，大家不要太强求，不要太强求。这国家里面啊，现在我们求和平是为了什么？为了主的教会，能够把主的福音传扬。然后不要一在一起就卷入政治的，就是勾起政治的言论，然后这个影响教会的祭坛。那么大陆中国我已经讲了，作为一个国家，对，因为这个是无神论国家，他们以没有神开始来执法，所以当然有那个欠缺了。所以我跟各位说，你要知道这个大环境里面有什么，有小环境，你做的合一，你在主面前你尊重掌权。所以我们大陆的弟兄姐妹更辛苦了，大陆的基督徒里面要敬拜神的时候呢，又受到更多的限制了，但是你们相信有小环境，对不对？那香港的问题是因为已经有了自由，现在好像那个自由有一点被限制了，限制之后呢，那年轻人，然后加上贫富之差，有一些的理想达不到，就这样的情况里面呢，那现在启动起来，其实这个启动起来呢，也有包括很多很多的情报，对，人听到什么，看到什么，这样，然后人动起血气的这样的事情，所以一定要大家平安的是，安然来看整件事情的时候呢，就会得到很平衡的眼光，我们应该要怎么做。如果万一，香港到了6个月、1年之后，还是我们这些示威者没有办法得到自己所要得到的，我是劝，其实香港的教会啊，要停止在讲有关政治的事情，也其实现在就应该停止，然后回归基督十字架，因为只有福音的大光照耀的时候，上帝的公义慈爱才会显明的。阿们，你们明白吗？你说什么？哪里有公义？哪里有公义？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主耶稣基督在罗马政权底下有公义吗？没有公义，他从来没有骂过比拉多、西律王，他只有传天上的福音，叫大家能够回把关注放在永国。所以如果你的国家就是越糟糕越贪污，你更是要传福音。我跟大陆的弟兄姐妹说过很多次，你们更是要传福音。整个中国的希望是在于教会，在于这些地下教会，真信的人起来为主发光作盐，把称职正直基督徒的那个形象活出来。甚至你有一点，就是因为你是党员，有一个弟兄，有一个姐妹问我，我是党员，那党问我，我的信仰是什么？你为什么在这个信仰？我能写吗？写还是不写？就在这时候你要写了，阿们。就在这时候你要写了，那然后你走十字架的路，主会保守你。我们生命堂弟兄姐妹有很多的见证，有很多的见证，就是真的上面来的压力的时候呢，他
他还是写，但是写的时候呢，你一定要更诚实更正直的这样活出基督徒的生命。各位不要像蛇这样这边弯那边弯，对，如果你到的时候应该宣告你的信仰，你要宣告，然后好好的服侍你的机构你的公司，然后做一个很称职的基督徒，人看了之后呢，他们会回心转意的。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知道这些是信心的功课，信心的，但是呢，我们查验主的美意，有时候到一个地步呢，我们不得不这样做了，你们明白吗？我们到一个地步，你隐藏隐藏能够隐藏多久，对不对？那像那香港的弟兄姐妹呢，在你们现在的这个波动里面，请你们参考一下我们大陆而来的弟兄姐妹，他们这几十年受的委屈啊，他们怎么靠主走过来，所以反而你看到他们，你们应该得到安慰。阿们好像只有大陆的人讲，香港的讲不出了啊。那么我是尽量了啦，神的角度，政治的角度，社会的角度跟你们讲。那最后还是怎样，为了什么，天上的事，天上的事。愿主祝福大家。那教会里面呢，如果有不同观点，那各位政治跟教会合一的事情呢，我这个不需要讲，这个绝对不是神的心意。当AD 313年啊，罗马国教变成基督教的时候，其实问题不在于 国教成为基督教，如果这个国家变成基督教国家多么好，对不对？问题在于教皇开始跟皇帝勾合在一起。那一个是要，各位，政治是要选票的，教会是要听从神的，两个主人，各位怎么能够在一起？各位明白吗？所以教会呢，我很不喜欢的教会就是整天就是邀请什么政治人员来啊。我们台湾的现在有一些教会啊，就是邀请一些总统候选人来啊，你看我们来支持这个什么国民党，我们支持这个，然后让这个候选人站在台上啊，然后很奉承他。这个是最恶心的事情，最恶心的事。教会这样做啊，其实是羞辱上帝的荣耀来的，你们明白吗？教会是保存神的权柄，继续传神的道，不管当选的是谁，继续把那个绝对永远不变的君王他的荣耀传讲。那教会有权柄了，对不对？那这些政治的话题议题不会这样随便进来教会，大家都会降服在那个绝对的权柄，而且它是全然慈爱全然公义的，这样各位的心灵才会平衡起来。所以教会不回复神的道，就是人的声音多，议论多，看法多，那又会吵起来，明白吗？ 我这两天已经讲了很多这方面的信息了，请大家有参考。 OK， 那还有什么我没讲呢？请问有哪些教义和灵修的书籍推荐？可否给个目录，是吗 ？OK， 各位，这个灵修的书籍呢，我是这样跟各位说，不要乱读书啊。那些成功神学啊，教你什么自助书籍啊，然后再加上一个圣经经文啊，然后就加上耶稣的名字的这些，不要随便读。各位，你施布正牧师说，你吃错东西也没关系，你听错道啊，比吃老鼠药还糟糕，你们了解吗？所以呢，这个会污染人心灵的东西，各位绝对谨慎。各位，这个时代呢，你没有发现都是思想的问题，思想的斗争来的。所以思想跟思想的斗争，民主共产的思想，对，资产跟什么capitalism， 对不对？唯物论主义，这个中央管理的经济，这个斗争，这些都是思想方面的斗争。
所以呢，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真的要选择读书，尤其是在这个自由主义充满的时代里面。亲爱的弟兄姐妹，我说呢，我是认为，我也绝对相信，经得起考验的书哦，就是从使徒、教父，然后圣奥古斯丁，一直到这整个黑暗中世时代，马丁路德、加尔文啊、斯布珍牧师这些，一直到现在改革系列的改革中的牧者们，他们写的书哈、哦，是我觉得是能够存留，也是各位应该读的。但是呢，这些书呢，多半现在是在英文版。然后我读过翻译成中文版呢，很多中文中国的弟兄和台湾的弟兄姐妹读的时候呢，不是这么明白经义，不是这么明白经义。比如说美国 Timothy Keller 的书，他是在纽约的教会，他是城市攻下城市的那个策略，对不对？我在台湾有一些牧师啊，他们说啊，我们也是在台北，台北啊，怎么攻下台北城市的？他们也拿 Timothy Keller 的书，但是他们只有用的是他的那个策略的东西，那个策略里面有根基，它是改革中的根基，对不对？那个根基没有，那个神为的根基没有啊，所以呢，只是用好像把它当作人的策略。所以呢，我昨天已经讲了，系统神学最重要是什么？不要逐末忘本。对不对？你要传福音，传福音了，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这是神为，神带领的，神引导的。如果你失去了你连接于神那个地方，失去了之后，你完全用的是一个策略，那就变成人的东西了。你们了解这个意思吗？所以呢，即便有很多很好的书，但是因为我们华人界呢，我们在福音上只是七八十年这样，我们。不像西方人已经五百年，圣经英文圣经已经翻译五百年了，中文圣经就这几十年，所以我们好像才初步这样领受到福音，那所以这样初步领受福音呢，我觉得在华人界把改革思想带的最完善的就是唐崇荣牧师了哈、哦，唐崇荣牧师呢，那他在台湾，你们都知道，最近他也。一两年前他说我就不来了，以前他是每周去台湾的，所以他自己本身有感觉到为什么台湾现在有一个乱象，大家都走灵恩，他是喜欢这些好像感觉性的东西，他是不回归真理，不回归真道。所以唐牧师呢，他有这个真，但是这个老人家我是很敬重他，七十多岁八十岁了嘛，好像这样了，那么他的时代很快会过去的，但是这也叫我思想啊，有一天我跟师母说，连唐牧师都做不了的事工，朱牧师怎么能够做得了？我就去台湾的时候，但是后来师母说你也不要灰心，因为主用人不一样，主要怎么用会怎么用的，有些人就是刚好在那个时代传出那个时代当时候人需要的信息。所以有时候我们有很好的书，几百年几一两千年传下来的，对不对？你读了，但是现在这个时代呢，你要怎样？我昨天说教会要怎样传出神的声音，对不对？神的声音呢，那个根基要对，根基还是改革的根基，使徒的根基，对不对？但是呢，你应用的时候，传出来的时候，把神的美意确认的时候，也特别好像比如说现在香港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呢，你看其实我讲的东西都是改革思想来的，你们有没有发现神为，对不对？神许可的，也不是民主，也不是共产，对不对？神为，有没有亲爱的弟兄姐妹？那是一切都是在于神主权性的恩典，这是改革的中心思想来的，主权性的恩典，有上帝的恩典是这样领导你们，所以使你们有平安，有什么所以有比较稳妥的人，上帝的恩典也临到另外一个国家，这个国家没有选举，但是呢，像我们中国大陆没有选举，很挣扎，对不对？要信仰很信，但是很饥渴，人饥渴起来。各位有没有发现，这是神为神定的，所以你不能说你这样好那样好，那一定好，那你就变成跑到人的东西，人的境界了。你要看神的作为，对不对？神在他主权性的恩典里面，
他所定的计划、定的旨意，他愿意怎样，那人看到了会明白。那愿主教导我们哈，愿主教的哈，中国现在最重要的，为着中国大陆的教会要祷告，也尤其在这样的时刻，盼望我们中国的弟兄姐妹呢，更多信徒们越来越饥渴起来。其实我现在最有负担的还是神的道，这个道要传的纯全完备，最重要是这个，这扭曲歪曲这个道的这种做法、这种节目、这种教义，好像把神的把这些个人的经历变成一个神学来这样教导的东西，这太多了，太损害教会了啊！所以呢，各位，那另外呢，我可以说，我们生命堂呢，生命堂的根基是改革根基来的啊。只是呢，我们把关注放在多一点是生命那个部分，怎么认识这位神，以神来认识神，对不对？圣经的本意不要失去了。然后呢，怎样与神交通，与神同行，然后整个24小时凡事上怎么与神同行，但是一定要在什么，在圣经的根基上。那么所以我们确认的比较多，你们有没有发现？因为这是我自认我们是为着这个华人界被呼召，尤其在这个时刻。那如果我用改革中的书教你们读，唐牧师也一直这样教，对不对？但是还有很多迷茫的弟兄，他们听不懂，他们在自己的问题、自己的感性里面，我听不懂这个这些神学道理、这些哲理，我听不懂，我不能，对不对？那所以呢，我就发现很重要是，要确认，你们明白？我们生命上每次讲确认，真理已经成就了，但是要确认，阿门，那我尽量讲了啦，现在我是这样讲，盼望圣灵做工，使各位明白哦。那第七，最近在思想神的创造，我想问圣经何时开始提到神造人的灵魂？创世纪一章尾到二章提到神造人，在这经文提到有灵的活人 ，NIV 翻成 living being， 有英文圣经 living soul， 人的灵魂何时开始提到？各位，其实创世纪讲的是，其实原文是 a living soul， 上帝造人，人就成了有活着的魂。应该这样讲，活着的魂。那创世纪二章七节是这个活着的魂，但是华文圣经翻译有灵的活人。那么，所以有一些人没有查原文的时候呢，就随便说哦，人有灵，动物只有魂。这句话是错的啊，动物有没有灵？有，所以讲没有，只是动物的灵跟人的灵不一样。各位 ，raw 灵，对不对？传道书3章21节，岂不知人死后人的灵是向上，然后动物牲畜死了之后，中文圣经是什么？动物的魂是，其实不是，是 raw 一样灵，动物的灵是向下，也是用灵一样的字，你们明白我的意思吗？是中文圣经自己去翻译这个东西。但是原文是一样的，所以要讲的东西就是人的灵魂啊，跟动物的灵魂是不一样的。动物的灵魂是为着生存，所以为着这个肉身的生存，肉身灭绝，灵魂也灭绝的。但是人的灵魂是肉身死了，人的灵魂是向上，要面对神，要受审判，所以人有一个道德责任，你们明白吗？人有道德责任，所以你有良心，良知，动物是没有良心的。今天这个狮子啊，吃掉你不用对你的父母道歉的，你们明白吗？但是你杀了人，你骗了人，你的良知知道的，就算没有人知道，你会受谴责的，因为你被造，你的灵魂有一个道德责任，像这个永生上帝、公义的上帝，你要负责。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人就是要受审判。那灵跟魂的东西呢，我觉得各位不要分得太细。圣经有时候讲灵魂体，这个叫三元论，有时候讲灵魂跟身体
看不见的部分跟看得见的部分，这个叫二元论，明白吗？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地方讲的太细，就是泥陀僧啊这些太细不好，因为人就说哦灵是什么东西，有些人讲到哦灵是能够看见神的，然后魂是犯罪的，每次给撒旦影响的，对不对？然后还有肉身，这个哪里有圣经根据啊？所以这些乱讲一堂的东西，所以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灵死，圣经是说你犯罪堕落之后你的灵死，死的状态是什么？灵死的状态，肉身死是就是毁灭，对不对？灵死的状态是看不见那永生上在灵界的上帝，你们明白吗？灵死，所以呢他叫你活过来，活过来之后你的那个看不见的那个生命能够看见这位上帝了，对不对？那还没有重生之前你的灵是死的，但是还是有一些魂的功用，对不对？也是有灵魂的功用，所以能够看，能够听，能够接触人，能够说话，对。所以我说灵魂呢，是我比较偏向灵魂是通用的，圣经里面通用的，只是如果我们要讲功能，讲功能，灵是人的灵是叫人能够看见上帝，魂的功能是什么？你有生活啊，有思想啊，有情感这些东西，对不对？那还有身体，所以这个东西就讲功能就好，那个本质我们不知道哦，不能讲得太清楚，不能分得太细啊。好，很多大的宗派都是做很多其他教会外的工作去传福音，如建医院、开办学校，人力资源都放进去。牧师对这些方向有什么？社会福音嘛，哦。那么各位，在这个社会福音里面呢，做的最好、最理想的，可能就是救世军的那个 William Booth， 你们懂吗 ？Salvation Army 救世军的 William Booth，他在英国那个地方，他传福音，然后很多以前酗酒、吸毒的人，他们信了主之后，很奇妙的，这些人呢，哦，他们后来不吸毒、不去酒吧、不喝酒，然后呢就悔改重生，这样认识主了。那 William Booth 看到他们，哎呀，这个样子。那每天无所事事吗？所以呢他就想办法，然后为他们的就业来想，然后一些叫他们做工啊，给他们一些技术啊，这些东西，对不对？就 William Booth， 但是这个的出发点是什么？这个出发点不是直接哦去我们来做一个社会运动啊，不是，他是传福音，在人重生之后圣灵带领他 到这个地步，不得已，然后呢就有这些情况的时候呢，不得不有些病人，有的话要开医院，有学生的话那要开学校，对不对？有没有工作的人要开工厂，你们明白吗？这个社会性，所以现在教会呢，就是每次逐末忘本啊，没有神为，没有神为，一定要从福音来。你传了福音之后，人的生命重生了，然后圣灵再带领，再引导。但是如果你只有看到哇，这个教会做大事工啊，开医院啊，开学校很好，我们去来做，那你的福音在哪里？那你要传的福音的很淡薄的福音，也不知道什么糊里糊涂的福音的，这样讲就叫人来热心一下，那你就会发现很多热心分子，社会热心分子来做这样的工作，弟兄姐妹也做得半死，很辛苦，然后每次在这边关怀人，那边关怀人，帮助人，但是人都没有重生，没有信主，所以自己也很灰心，你们了解我意思吗？所以呢不要本末倒置这个方面，所以要神为，这是我的见解，所以但是我不反对，到一个地步如果神带领需要做的话那要做，但是福音的本质 要弄清楚。第九节，侍奉者如何在行政和牧养上取得平衡，这个呢，各位，其实呢行政里面有牧养，牧养里面有行政，你听得懂这句话吗？那比如说我们志明长老他是做行政的，教会里面经济啊什么啦，这些都管，
那我们做牧养的，我们带领小组的，哦，那然后那说，哎，你是做行政的，我们不管，我们是带领小组牧养人传道的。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哎，教会的整个运作啊，有时需要钱啊，有时需要很多很多行政上的支持啊，人力啊，其实各位发现其实在一起的。所以教会最重要是合一。合一什么地步呢？就是做行政的人会了解牧养的人他们正在做的，做牧养的人会了解做行政，但是一句话来讲，都是受圣灵引导完成主给他们的托付。所以 行政方面的东西呢，一定要求智慧。有些人教会里面做行政的时候呢，好像很死板很规定的，我这样定了教会的宪法，哒哒哒，那你不能越过我，那你不能越过。所以呢，牧养的人有时候呢需要一些通融啊，有些弟兄姐妹需要帮助啊，那有些刚来了之后呢家境有问题需要帮助，行政的人说还没有通过这个东西那然后呢你要等他一年半载才通过才帮助人。所以我很不喜欢这个东西，我很不想。但是这个我们也受到国家的限制，所以有一些教会呢，好像唐牧师他说我是主席会的主席，对不对？所以他完全做决定了。但是我们新加坡又有这个情况呢，我们做牧者的又不能做那个主席，那个所以那个主席是要向国家交代，那但是这个牧者的是我们有牧养权、教导权，所以这个难处在这个地方哈。所以，但是我跟各位说，万事互相效力。既然国家是这样定了，我们牧养跟行政这个好机会能够理解彼此。所以呢，志明长老是，我是认为做行政的人呢，教会做行政的，你也带一个小组是最好。阿门吗？阿门。哎，几个人阿门黑啊？为什么？你带一个小组，你会了解生命的东西。志明长老是有带小组的，所以他会了解人的难处，有些人你需要灵巧的东西，对不对？那我们做牧养的人，其实呢，我们有时候也去问，哎，这个行政情况是怎样啊？我们不要给他造成难处，对不对？我们要懂得想。所以教会说，不要单顾自己的事，总要顾别人的事。所以我昨天说，台湾教会呢，现在很多牧二代，他们读了 MBA， 又读了神学，读了心理学，什么一大堆，来做行政就用营销的方法，做牧养就用心理学的方法。各位，这是完全走世界的路啊！绝对不明白，在福音里面靠着圣灵合而为一的事情哈。对，他是说《创世纪》一章26节讲到我，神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请问这句话，我们被提了三次，这三个我们都是一个意思，是指三位一体的神，所以才用我们。这样的理解对吗？然后另外一个相关的形象和样式分别是什么意思？当然我们当然是指三位一体了，因为你读完整本圣经的时候呢，我们的上帝是三位一体的。所以我们主耶稣说，最后你们去使万民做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啊！有些人说三位一体哪里有？有，圣经里面到处都有，对不对？那么我们的形象样式的意思啊，当然我们不是神，我们没有神性，但是这个人呢，按着神的形象被造。那首先对不对？我们的上帝有心思、情感、意志，有道德责任。我们的上帝是创造主，所以我们人也有创造性情。上帝造这个世界的时候，只是这个 raw material， 我怎么 raw material 怎么讲华文啊？就是树木、花草、铁、铜、铁的人呢，是把它放在一起成为车子，放在一起成为飞机，放在一起成为屋子。你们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人真的。你给他一片森林，100年之后，哇，变成城市。你们了解，所以人有创造性的本能，就是那个上帝的智慧、公义、慈爱，对不对？这些全部在他的身上。但是问题是，他堕落之后呢，这些东西还有，但是他不会用
这个他的智慧创造性情，他的这些本能来荣耀神，反而是自己要得荣耀，自己造塔造城。所以人的问题是在这个地方了哈，你们了解。所以还要问什么啊？这个形象和这个形象它不一样，是嗯，那形象呢，形象指的形象指的意思呢，有些人是这样讲啊，我不是每个东西都懂啊，但是呢有些人说神定的将来他的儿子要来的那个样式啊，对不对？那他是当然他是过后亚当，第一个亚当失败了他才来，但是他是自由拥有的，在亚当之前的啊，所以他是最完美的人，最完美的人。所以亚当是按上帝知道的那一位来这样造他的。然后这个人的肉身有情感，有意志，有心思，来这样的荣耀神，然后在这个肉身里面活出上帝的美德。所以呢我们主耶稣的形象来的，照着我们的形象，然后又照着这个样式，我们三位一体。所以呢以弗所书 三位一体的奥秘啊，是只有透过人显明出来。我们父他说他的拣选啊，然后子他的成全救恩，圣灵然后就成就住在人的生命里面。所以人跟神的合一，所以这个样式呢，你只有谁能够理解？主耶稣基督他是成为完整的人，完整的神。所以完整的神性，完整的人性，对不对？这个样式，这是上帝愿意的，最终愿意的。上帝不满足一个完整的被造物，叫亚当。这是上帝定的，对不对？所以他跌倒了，但是上帝用他的儿子救赎，然后也显出他儿子的形象，所以他复活的样式，这么荣耀的样式，没有罪的样式，成为了永远的人，他也是永远的神，对不对？那将来我们要跟着他的样式一样这样复活。那当然我们不是神，对不对？我们没有神性，我们不是无所不能无所不知，对不对？但是他的美德，他的荣耀，在人身上有的跟在动物身上有的有没有不一样？当然不一样，对不对？动物没有良心，对不对？他只为了生存。我们人被造是为了荣耀这位神，有没有不一样？有嘛，对不对？那如果还有问题的话，等一下再给你回答哈。摩门教是异端吗？如果是摩门教，如何面？摩门教是异端。因为在三位一体上帝的事上他们扭曲了，这个把简单来讲，这个神子是这个跟天父是不相等的，然后父生出来的，所以他不是自由拥有永恒的。我跟各位说，只要在这个地方呢他扭曲了，三位一体扭曲了，因为子成就了救恩，对不对？成全了救恩，子跟父一样的意念，一样的心态，要拯救人类。如果这个地方不相等、不相同的话呢，这个最后就影响到我们的救恩。所以很多很多的一些异端教义，有时候讲来讲去，发展出来的时候，有些人讲，哦，子是很想来救我们，但是父是不愿意。或者父叫子来救我们，父是想救我们，然后子是哎呀爱莫能助，父都讲了，所以我来救。所以很多这样的奇奇怪怪的教导。所以父子圣灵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一样的完成上帝的神要完成的救赎。那如果你遇到这些邪教的东西，有一些我在悉尼的时候，有一个弟兄，有一个姐妹说，我要怎么拯救邪教啊，我要不要混到他们当中啊？我说你，我这样讲吧，你要拯救邪教，除非你有那个呼召啦，这个是一个呼召性的工作，你特别要这群人
你有负担，你也知道他们的误区在哪里，那他们这些方面全部都掌握了，也对他们真的有负担，你才去啊、哦！你不要这样去，那完蛋了啊、哦！那这最后还要救你出来啊！第十二，一个很虔诚的信徒面对社会就业问题屡次失败，然后自己认为是神让我在家装备来做牧养的服侍，但身边又没有羊，以致亲人对我们的生命信仰都有误解。那么牧师，我们需要如何来面对这样的情况？你这么想做牧师啊？做教导的第一个受审判啊，我都恐惧战惊啊，你们知道吗？所以一定是他，第一，他对福音还不太认识，第二，他对呼召还不认识啊。我这样说，呼召呢，你一定两个层面来看，一个是主观性的啊，你认识了福音之后，你对灵魂的迫切负担，然后到一个地步，你这个世界的工作不想做了，就是想就是服侍主，全职的这样服侍，正道思想神的话，这是有对你自己的。但是还有一个客观的条件，就是那你起来带领人讲道的时候，人是因你聚集还是因你分散？如果给你一个15个人的小组，不到一个月变成10个人，再不到两个月变两个人，那你很快会知道了你有欠缺的地方。所以有一些人是一讲到、那你看慧君传道，他一讲的其实呢，他比我牧养还好啊。他的绝招，刚才你没有听到？问，不是温柔，问，刚才你们没有听到吗？温柔当然了，主题是讲温柔，对不对？但是你牧养人的时候，你要问他的难处在哪里。有时你自己也不理解他的那个软弱的时候，你没有办法怜悯，所以问，在讲当中也是为他祷告这个东西。所以呢，人很喜欢，你们知道吗？他的小组人人都喜欢去耶，没了，我要去慧君的小组，我要去慧君的，没我教会没，所以到我禁止了，不可以，人数超过了，所以呢，他有证据，你们了解吗？那所以你有志向要服侍主是好的啊，这是羡慕善功嘛，那你一定要有证据啊，客观的证据啊，愿主祝福你。那有时候呢，那我这样讲了，如果你的家人因为这样你很懊恼，你要知道那不是神的错啊，这是人还没有把福音呼召弄清楚啊。那么十三，在教会中传道小组长安排的施工，怎么区分是人为的热心还是神的旨意？在没有得到明确的感动的情况下，是在做中查验还是确认后再做施工？各位，有一些事情呢，我们不是神，传道牧师我们也是凡人，但是呢，我们是走得跟神最靠近的，然后尽心尽意，然后爱弟兄姐妹，所以爱的缘故，我们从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角度来看，你们听得懂吗？如果你是一个小组长，你有10个小组员，你一定从每个人的角度来看。我是牧师，如果今天教会要搬迁，我一定会想到，哎，住在东部的，住在西部的，哎呀，要怎样？我一定看整体，对不对？但是一个弟兄姐妹说，我不喜欢牧师带领，他做的事工他太出动力，太快了，那可能你的角度看，对不对？所以呢，我是跟各位说，你学慧君传道那招，你也去问，如果你觉得牧师传道你们做的有一点太仓促了，有一点人为感觉，但是不要讲人为， 这句话不好听啊。问一下，然后为什么你这样决定？问，其实教会里面啊，很多的误解是自己猜疑，没有问之下，然后认为那个人是这样，不好啊。问了，哦，原来他有他的考量考虑，那既然是这样，那可能我看的不够，我暂且顺服他。那如果走下去的时候呢，哎，问题差错出现了，不是很好，那大家再检讨，这样就好了。你要知道，我们是查验跟重组的，
没有一个人是上帝，没有一个人像耶稣这样能够这么完美，这么清楚绝对的知道怎么走。但是主看重我们的查验、哦、明白吗？ OK， 在信仰过程中，对一些不公平的事不能放下，等待中回忆心，寻找神的旨意不明确，是自我动机太大，还是对神信心不大？你讲不公平的事不能释怀，不能放下、哦、所以我今天说什么？今天其实很简单的，上帝是伟大的，上帝是良善的，但是我不能释怀，可能被人伤害，或者有一些的情况叫我很受不了，那么这个东西呢，你一定要带到圣所，你带到圣所，那不要一直留在灰心，你灰心久了之后，你对人对教会就是有反感的心就会出现了哈。其实很多时候是你先跟上帝的关系一对了，然后你再看事情的时候又不一样。你跟上帝的关系呢，主啊，我没有看到你为我辩护哈，这样的心态，然后你马上会怎样？你马上就动怒了，对不对？所以我跟各位说，我是其实反对啊、哦，我们用这个香港用暴力来解决这些事情的，对不对？上帝难道死了吗？难道上帝死了吗？所以呢，亲爱的弟兄，教会的弟兄姐妹啊、哦，真的，你跟主的，因为当你在那个情况里面，好像上帝没有做啊，都是人在做，对不对？你这个意念来了，你下一回就是我要动我自己的手，对不对？动我自己的方法。所以你一靠近主了，你被光照的时候，你自然会得着很合意的做法。好、啊、，OK， 那就这样。第十五，博爱与什么？博爱与什么？圣经。基本上啊，博爱呢是从人的热心、人的爱心出发的。爱人如己是从哪里？神先爱我们，我们才能够爱人，并且各位，爱人如己是什么？是一个这个完美的，对不对？你们望着这个去，望有谁能够爱人如己啊？却连你爱你的配偶都不能爱他如同爱自己了，对不对？但是主，因为这是主的形象，我们主耶稣的形，所以我继续望着这个走。所以呢，这是靠神的能力来做到的，来继续做的。一个是完全要显出自己的里面的伟大的爱人的精神，那所以一个是高举自己，一个是高举神哈、哦，也不一样。所以结果当然不一样啊、能力当然不一样。请问基督徒怎么面对死亡？基督徒可以自杀吗？当然不可以。谁告诉你要可以自杀的？各位的生死观是什么？各位想生还是想死？想生想活啊？有没有人想死的？有啊，也有人啊。那你为什么想活？为什么想死？想活的人因为这个世界太可爱了，继续想活下去，对不对？想死的人因为没有人爱我，这个世界太丑陋了，我死了算了，都不对。我们使徒保罗说什么？无论是生无论是死，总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显大，有没有？所以他这样讲了。那他是说什么？其实我是愿意死的，我快点离开这个身体，跟主在一起，再也没有痛苦流泪了，对不对？所以他是向往那个跟主同在的喜乐，但是为了教会的缘故，我暂且留下来，为你们的益处，对不对？所以有更大的使命要完成才留下来的。所以这样的人活着虽然有苦难，但是他已经是把生死置之度外的时候，他是有一种内在的喜乐的，阿们。所以你这样活下去才荣耀主啊！如果没有这个，然后就空虚。通常人要自杀是什么？就是这个地上得不到什么了，所以太痛了，所以我死了算了。你以为你死了你就不痛啊？如果你没有得救，那个是永远的痛啊！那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那有些人说自杀有没有得救啊？各位，这个请大家去听慧君传道的问题解答。各位，我们最近来香港之前已经回答了35道题，对不对？简单来说哈，得救自杀有没有得救？各位，我说过这句话嘛，你没有自杀也未必得救，
你们转不过来这个东西，对不对？我再讲一遍，自在有没有得救？你没有自在也未必得救，得救是跟圣灵的工作有关系的，神重生你，对不对？不跟行为有关系的。所以我们先不要哦，我自在有没有得救？我或者很乱的啊、哦，我有一个师母，她自杀了。但是他有忧郁症，所以人家说他是不是真的自杀还是什么？所以你不要把行为跟得救是圣灵的工作、啊、那但是你说，那得救的人、重生的人，他会毁灭自己的生命吗？如果他被欺骗到极其凄惨的地步，可能会。所以那个是真的很不荣耀神的。但是我也可以跟各位说。很多以为自己得救就去自杀的人，他未必得救。他以为我的得救就是已经，哦，我受洗了，我已经觉知了，可能他的心真的还没有赎主，所以呢，我们也不知道。所以我是你的话，我要自杀，我一定问我自己，哦，我会不会见到主？所以你们不要乱来啊。OK， 我先讲了十七章。当信徒说他常常在属灵征战 spiritual warfare 里面，其中包括许多灵异的经历，这样该怎样勉励祷告呢？祷告时常有异象，因着异象而有许多的感动，感动的心里记起圣经里的字句，也有姐妹和弟兄都分享过，他们去过了某些教会，倒下起来，有牧者用人类不能明白的言语为信徒祷告后，像开了灵眼一样，总是可以跟一个看不见的人沟通。从此以后，看不见的那一位好像总是指教他，连看圣经也是如此。好，一起哈哦，去了某些特会起来倒下，又冷又热之后，又哭又笑后，也一直在经历和圣经字句里挣扎。在灵的事情里，看人看事都不排除 demon possess 被鬼附啊。尤其是人与人的关系和纠纷时，什么样的信仰比较合适为起点给这些肢体？各位，这些灵里面的东西呢，我是劝各位不要接触。你们每个人的灵性不一样哦，一个很受真理浇灌啊，也对圣灵的工作很清楚认识的人，我相信他是不受这些影响的，因为我。弟兄姐妹有很多的经历、啊、他们是以前还没有受到我们生命堂的这个话语上有根基的教导的时候呢，每次动不动就是方言来，然后灵里面的一些颤抖，或者就是一祷告就要哭。但是这个他们这个神的美意，神的道洗净了他们的心很清楚之后，他们所想的主的话在他们里面，他们在主里面，他们所愿意的主就给他们成就，你们明白吗？就是那个道在心中，圣灵透过他所信的道感动他，很活泼的也很正常的活出来。但是这些根基没有的人，有时候还留在那种很像常常情感波动啊，卷入这种情绪的混乱的人，去这种特会特别容易受影响，特别容易这样倒下来。然后过后呢，有这种不寻常的经历里面啊，其实你问对你好吗？对你好吗？其实很危险，对不对？有好像另外一个位格在跟你说话。其实圣灵的感动啊，不是好像你的肉耳这样啊，或者很强烈的感觉这样听到的，乃是你信了神的话之后，神与你合一啊，那圣灵在你里面时常。凡事上叫你想起他所说的话和一切的事指教你，对不对？大事小事。所以呢，你要认识神的道，到你能够很正常平稳的这样生活，胜于你去那些，并且那些东西呢是有它的危险性的。所以我说过，这些东西跟这些灵恩运动 Kenneth Hagin， 他以前 Kenneth Hagin 这些啊，就是都是70年代、60年代、啊、那平约瑟的书里面也是他有推荐过 Kenneth Hagin 这些东西啊，他们都是什么六七十年代呢，在好像
那个电视，我拍他们，哇，他们被圣灵充满的时候，在地上颤抖啊、笑啊，然后有动物的声音出来啊，这些东西，其实一看都知道圣灵的工作哪里是这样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些你多接触了，你的灵混乱，灵混乱的时候，你的心思混乱，然后情感不能控制，然后你的意志很弱。然后你要做什么的时候啊，我要等有一个感觉，有一个位格跟我说话，我才能做啊，这种就不正常了，对不对？你看牧师现在给你们问题解答，我的心思清晰不清晰？我的心火热吗？情感火热吗？然后呢，我的意志，各位看得到吗？我要讲的话，我要带出来的真理有没有？各位看得到？所以这个就是圣灵充满了，阿们。哦 ，OK， 再看，我猜你们去。如同羊进入狼群，所以你们要灵巧像蛇，驯良如鸽子。我不理解这句话，狼如此狡猾，我们怎么比狼更什么？更什么？更坏。哦，你不太理解这句话。狼就是这个世界，这个世界不认识神的人。这个世界不认识神的人的理念，各位要属灵的意思要明白嘛，对不对？然后你驯良的羊，对不对？主的羊去到狼群当中，你一定需要什么？需要牧者的引导，明白吗？所以我们信徒呢，我今天说嘛，如果上帝一刻都没有保守我们，我们被那个恶者吞吃了，对不对？所以这个牧者是一直没有离开我们的，圣灵保惠是保护我们的恩惠，但是重要是你怎么靠他，你有没有靠他？所以很多时候你没有听他而行的时候，你自己要做什么的时候呢？那遇到绊脚的，你有没有？所以尤其是这句话讲的时候，是到狼群当，其实为了怎样？为了要得着主的羊，对不对？所以换句话说，在这个不幸的四人中间要得着主已经拣选的人， OK， 那这个得着。那么这个当中你要做的时候，你要知道狼有狼的整个的组织文化已经在了，所以世界有世界的文化组织，有人的信念在那个地方。你要比如说香港是有一个现实主义，你要进到一个现实主义的一个社会里面，然后跟人讲天上的福音，容易不容易？不容易。你去到同性恋的团体里面，你要跟他讲神爱你们，神造男造女嘛，他们很生气，对不对？所以你要灵巧，要很灵巧。所以驯良如鸽子呢，是像圣灵嘛？圣灵是鸽子，是带来和平，对不对？所以你是还是要传和平的福音的，但是你传的时候，你要灵巧像蛇，对不对？哪一句话讲？哪一句话先不讲？各位，我刚才给各位解答，我们香港的这些事情呢，现在是很敏感时期，对不对？但是我解答的句句里面，其实不是欺骗你们的，我是很正直的，很驯良的，要把神的荣耀带出来。但是我解释的时候，你们有没有发现很灵巧？你有没有发现这个灵巧？该说什么？因为人里面有障碍。人的心灵里面有很容易误解的地方，如果很傻的人啊，就是传福音的时候呢，就是去直接你不信主你要下地狱，哇，马上大家很生气了，对不对？那你要看他现在，所以保罗去到雅典的时候，他说他看到到处都是偶像，他说什么啊？我到处走的时候呢，我看到你们都拜神啊，他没有说你们是拜鬼啊，他没有这样讲，对不对？他说你们拜Unknown God， 一个不认识的神，对不对？但是我知道，你们要知道神是哪一位，他定了时代、地区、地点，把我们生出来，对，到这个世界是为了叫我们认识他，然后一步一步的，然后把这位上帝复活的信息讲，把他们带到神面，所以这个叫灵巧如蛇，驯良如鸽子，听得懂吗 ？OK， 感谢主哦，我已经给你们解答了，下次的解答是在2020年。2020呢，盼望各位祷告，我们大陆的弟兄姐妹，
也在网站听的哈，这次不能来，也因为这个香港的事情呢，大家不要受控告啊，我一定要这样讲啊，不然他们明年不敢来见牧师了啊，因为我2019年了，可能明年更大的挑战啊。各位，香港这三年很大的挑战，你们知道吗？都是在8月、9月出现的。什么事情？上两年是什么？台风来，你们记得吗？我就很记得，因为我一来了，走了台风；去年来了走了又台风；今年有没有台风？另外一种台风，对不对？今年又这样了。所以换句话说，神爱这个地方，神爱香港，要更新我们香港的属灵环境，尤其是从教会开始。阿门。所以香港，各位为香港祷告，也现在大陆深圳啊这些地方，广州、中山都是靠近的哦，这些这样一过来就行了，然后其他的坐飞机这样过来，其实这个地方也很好，那各位价钱也合格，对不对？所以各位，我们祷告，看还能不能继续用这个地方，然后我们这样相聚，借着这个祭坛祝福香港跟整个中国大陆。阿门。好，我们一起祷告。主，我们感谢你今天用主的道、主的劝勉来勉励我们。主，我们看到主的荣形、主的形象，主真的是谦卑温柔的那一位，好像羊被领去宰杀，但是在十字架上面成就了那无比荣耀的救恩，所以今天我们才能够站在主的面前，得见你的面，能够宣扬你的美德。主，这一切都是你的恩典。主，我们赞美你。主，你的仆人这两天的正道里面，就带着迫切为着我们大陆和香港的弟兄姐妹迫切的祷告。我们知道主最关注的是你的教会，主，你的教会能够传出你的福音、你的美德，这是最重要的事。我们也知道敌基督的工作就是一直要扭曲、要毁坏这个教会的祭坛。求主保护你教会的祭坛，把真正主的主拣选的牧人兴起来，不管在大陆、在香港，这样的主的仆人起来正道，传讲你的话，然后使主的百姓归回。主，我们相信有很多，可能也有很多的有一些小教会，他们都在这个方面，他们是很清楚主的教导的，但是主在这个大环境里面有时候被淹没，但是主，我们知道主亲自会保守他们。主，让这样的福音之道，让这样蒙恩的人能够传出蒙恩的信息，被带出来，来复兴主的祭坛、主的教会。主，最后我们知道你来一定是要提教会，为教会而来的，我们的永远的主，我们的心腹。主，我们等候你。主，愿主你复兴我们大陆跟香港，也圣洁我们的心。主，感谢你把一切的荣耀归给主，让这次的特会带给我们，也带给我们香港这次的整个的动乱有另外一个翻转。愿这个国家能够再次平安，愿这个国家能够因平安，圣徒们有空间能够多安静，能够思想主的话，也传递你的话。感谢主。我们大陆的弟兄姐妹，我回去的时候呢，虽然国情是好像不乐观，但是在这个当中就会炼尽他们，使他们恩上加恩，力上加力，他们在这样的情况能够做出更美好的见证。感谢主，一切的荣耀归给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